審計署發表的報告指，特首曾蔭權過去五年一共有55次以特首身份外訪，當中由特區政府自費的49晚，有41晚是入住當地最高級套房，每晚酒店房租都高過標準膳宿津貼額60%。報告指沒有足夠文件記錄顯示特首需要入住這些套房。關於巴西利亞的情形，我們在報告也有說清楚，即是事後我們看到他應該再想清楚需不需要這麼大地方呢，因為那間套房大家都知道是4000多呎的，是需要開會，但可能我們都同意呢，在他特首辦安排的時候要考慮有些突發的事件，可能特別要有記者招待會啊，特別的情形，但是在這方面我們提議了一些意見，就可不可以考慮用一些其他，譬如其他的房間或者其他活動的空間，活動的房間或者其他酒店裡的房間可不可以用。關於在檀香山住酒店的情況，我們是看不到有記錄，為什麼由開頭說住這個丹瑞山景總統套房改為雙瑞房海景總統套房。其實那裡是住了4晚的，有3晚呢就是人家贊助的，最後一晚就香港政府負責付錢的。但是即他為什麼會住一個好一點的呢？其實我們是看不到原因的，即是沒有一個充實的理據。報告表示，雖然行政長官曾蔭權沒有在入住酒店提供意見，不過希望特首可以樹立良好榜樣，確保所有開支適當和保守。香港富民電視記者林家瑤報導。